好，今天要来跟你们分享的是演奏单簧管时候的常犯错误或是一些坏习惯。那么今天是我整理在我的学生们身上最常见到的一些问题，在这边整理给大家看，看看等一下我提到的几点当中你们中了几个。那么在开始之前呢，先提醒大家，填写描述栏里面的教材索取表单，就可以跟我免费领取单簧管的暖身教材。那我们先来看第一个常见的问题，就是在演奏的时候不停的上下去移动你的下巴，就是没有去固定好往下拉直。那这个问题呢，不只会在初学者身上发生，有一些已经学习了几年的学生们仍然有这样子的问题，是因为当初在学习的时候没有被及时的纠正出来，所以一直有这样子的习惯。这个最常发生的时候呢，就是当你在换音的时候，你没有去固定好你的下巴，而去上下移动它的时候，你会听到一个有点像在嚼东西的声音。那我等一下会用夸张一点的方式来给你们看看，听起来会像是什么样子。那你们刚刚有没有听到，我在每换一个音的时候，都听到一个很像哇哇哇的声音，很像你在嚼东西的感觉。那这样的话，你的音色就不会是连贯的。让我们现在再试一次，我们提醒自己把下巴固定往下拉直，再试一次看看。那这样是听起来就完全不一样了。那所以我建议大家一定要多练习长音，去固定稳定好你的嘴型，那才不会在未来发现要改掉这些坏习惯的时候变得非常的辛苦。再来第二个是你手摆放的位置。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些在初学者身上最常见到的一些问题，就是呢，很多人会把你右手的食指放在你的侧肩的下面，靠在上面，可能因为你觉得乐器有点重，想要用手去支撑，对不对？那要怎么知道你到底有没有这样的习惯呢？现在就请你先去检查你右手的食指上面有没有一个印子在上面。如果你长期上面有一个印子在这里的话，就代表你已经养成了这样的习惯。但是如果呢，你有这样子习惯的话，你手的摆放位置其实就会是歪的。那以后你要练习一些快速音群的时候啊，你的手就很难去吹得平均，也会变得很不灵活。再来第二个常见问题就是呢，一些学生们会把左手的大拇指移到别的地方去。当你在吹全放的嗦或是拉的时候，比较常见的是有些学生会把左手大拇指放在音孔的下面，想要去支撑乐器，但是这个也是一个不好的习惯。因为当你需要用到你大拇指的时候，那你是不是又多花了一个时间从下面移到上面？那这样子你怎么吹也都不会平均。那我就来吹一个 C 大调音阶给大家看。如果你习惯性的把大拇指摆到别的地方去，而不是在音孔上方的话，会变成像什么样子？你们可能刚刚有注意到，当我拉到 C 的时候，我是不是有卡了一下的感觉？因为我花了时间把大拇指移回来，所以这样不管你怎么吹都不会平均。那我们再来试一次，让你的每个手指都靠近音孔，你就会变得容易很多。再来第三个常见的问题是吸气的时候耸肩膀。当你吸气的时候，如果会耸肩，代表你的上半身太紧绷了，你的气就会变得吸得非常浅。那如果你有这样子的问题的话，请先把你的乐器给放下来。乐器放下来后，请你找到一个全身镜子，看着那个镜子，然后注意好你的肩膀，然后提醒自己让你的身体，尤其是上半身给放松，然后深吸一口气。当你气吸得够深的时候，你应该会感觉到你的肚子会有一种自然鼓起来的感觉。然后请你多试几次，每一次都做深呼吸。最后呢，请你记住同样的感觉，最后再来运用到演奏你的乐器上面。再来第四个常见的问题是演奏的时候头没有摆正。如果你在演奏的时候习惯性的把头给往下低的话，像是这样子。如果你让头给往下低的话，你的气管就会受到挤压，你的气流没有办法顺畅的给送出来。再来是你的音色也会散开来不集中。那我来秀给大家看看，如果你把头每次都往下低的话，
音色听起来会是什么样子。我现在来吹一段莫扎特的旋律。然后我现在再把头摆正，你们听听看有什么不一样。是不是那个音色就听起来很不一样？当你头往下低的时候，你的音色不集中之外，你的音准也会偏低。所以如果你有这种头容易往下低的问题呢，一个是你可以先试着用你左手大拇指有一种往上推的感觉去抵住你上排的牙齿，像这样。所以当你用大拇指的力量去往上推的时候，是不是就是帮你的头给摆正？再来第二个，请你把你的谱架给抬高。当你摆太低的时候，你就会一直低头的想要去看你的乐谱。最后一个学生们常犯的错误就是，同样的竹片用了非常的久，即使你的竹片没有破掉，但是如果你用很久的话，你的竹子纤维其实已经改变，它没有办法良好的震动，会让你的音色非常的尖锐或是破音。如果一片竹片你每天使用1到2小时的话，我建议你1到2周后就要换掉。那么比较理想的使用竹片方式是，你可以开个3到5片，然后每天轮替着使用，它的寿命也会变得比较长，也会帮助你找到适合你自己的竹片。你也可以用笔在上面做记号，然后你就可以知道你每天用的是哪一片。好，那最后欢迎大家留言告诉我以上提到的你中了几个，或是也可以分享一些你遇到的问题，但是我在这边没有提到的。最后，如果你希望可以有系统性的学习跟稳定进步的话，也可以去查看描述栏里面的线上课程连结。那在1对1的课程里面呢，我会帮你找出那些演奏上常犯的不好习惯，并且改掉它，帮助你在每一次的学习当中都可以感受到自己的进步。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如果你觉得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记得按赞跟订阅，我们下次见喽，拜拜。